奥系列最特殊的结局，悲情浪漫。戴拿作为3杰中地位最尴尬，甚至某种程度来说连热度都相对比较低的万年老二，且因为场外因素曾一度被一些极端风气质疑3杰的地位。我想说，这不该是戴拿的待遇。当飞鸟信用不屈的意志拖拽着已然油尽灯枯的躯体，却发出超越生命的呐喊，嘶吼着变身为最后的戴拿，开启名为结局3部曲的封神篇章之时，伴随着激昂又悲壮的旋律，将这部作品彻底拔高到了一个新的层次。这是名为飞鸟的少年升华的一刻。这个从开局愣头青不顾一切一直向前的少年，在经历了千锤百炼之后，一次又一次的思考与成长，最后也能在最绝望的时刻挺身而出，成为点亮黑暗的希望之光。他的父亲飞鸟一马说过，人类很渺小，甚至就算是地球在宇宙的尺度下也是微不足道的，但人类本身却拥有着一种堪比宇宙浩渺的伟力。这份力量潜藏于每个人的心中，那就是永不言弃，向着未知开拓的求索精神。因此为了全人类的进步，飞鸟一马选择参加了零式驱动计划。这份永不言败的韧性影响了飞鸟信的一生，他一直拼尽全力地追逐父亲的背影，最后他终于如愿以偿地加入了超级生力队，更是在命运的十字路口突破自我，在名为信念之光的指引下，成功完成了零式驱动的测试。当灭世之刻来临时，即便名为斯菲亚的黑洞可以摧毁世间的一切，但是名为飞鸟信的钢铁意志却在宇宙中永恒不灭。即便肉体陨灭，但是名为戴拿的奇迹之光却如纽带般传承了下来，指引着后来者热血不息，奋勇向前。在飞鸟为了守护所有人再一次进化为光的那一刻，那个永远向前的少年终于追上了他最伟大的父亲。事实上，对于这种 bad ending， 我知道很多人是不够满意，或者说心情复杂的，但是我觉得能让人意犹未尽，何尝不是另一种意义上的成功呢？毕竟悲剧本身也是一种艺术。余光中先生曾说过，你要懂得欣赏悲剧，悲剧能够丰富你的心灵。事实上，戴拿的结局篇之所以令人如此动容，和这部剧的反差感是息息相关的。众所周知，戴拿这部剧的总基调它是比较轻松愉快的，虽然也有像命运危机的时刻这种严肃风的剧集，甚至是月夜的士兵这种堪称童年阴影的篇章，小时候看这集吓哭了。但总的来说，还是围绕着冒险与开拓精神展开的一系列或搞怪或令人心驰神往的宇宙来讲述故事。尤其是戴拿奥特曼对于宇宙的探索，可以说是其独有的内容。从开篇的火星之战就奠定了这部剧对外探索的主题，后续神秘行星更是在外星球正式引入了咱们的吉祥物哈乃次郎，包括像沉睡月球的霸王更是狠狠把远古想要给我们展现出的外星古文明拉出来细细的品上了一品。而泡沫的空梦更是给我们展示了整个 TPC 甚至是奥史上最大规模的战队系列空间作战，可以说把从迪迦时代开始的大部分家底都拿出来展示了个遍呢。不过这倒也正常，毕竟戴拿开拍的时候迪迦奥特曼还没有拍完，有时候2个剧组来回串，这哥哥的资源不用白不用嘛。讲道理，可能现在长大的哥们儿或许看这些已经没有了孩童时的经验，但不得不说，属于那个时代的孩子们，包括我，看到这些遨游在太空的战舰也好，高达不是巨山超力霸穿梭于浩瀚的宇宙空间激烈对拼时是怎样的激动与向往。长大了想当太空人绝对不只是一句广告词那么简单的，只能说那会儿的远古在迪迦大火成功之后也是真的浪有预算就往死里整，估计也是饥渴难耐挺久了，不愧是你。而在这种氛围下的结局3集却一反常态的压抑与窒息，这种巨大的落差足以调动所有观众们的情绪，这也是编剧们的高明之处，牢牢把握住观众的心理预期，尝试了和之前所有结局截然不同的处理方式。不得不说，这次他们又赢了。正如我之前所说，飞鸟的开局是比较平凡的，当然这里的平凡指的并非是剧情，而是人设。不同于大古一开始就坚定不移地相信光之巨人的存在，其身上时不时透露出的神性更是让人沉醉，也不像我梦那样不仅自身是顶级的天才科学家，竟能手搓蓝宝锥，配是超级小团宠。飞鸟反而是开局最具有普通人特质的那位，他既能够毫无负担地使出光之战士的战斗方式，又能毫不脸红地调侃梁老婆。那会儿他的战斗更多的是愣头青，不顾结果，也会因为牵扯到身边的人被队长和队员轮流扼住命运的喉咙甚至还不止一次的在自己的 BGM 里疯狂吃瘪。但正因如此，飞鸟才获得了更多的成长空间，他的成长轨迹是十分清晰的。曾经的他会莽撞，会任性，甚至一度失去了这份光芒的认可，失去了戴拿的肯定，连变身戴拿的资格都失去了。但即便如此，直到结局，他依然没有被抹去名为勇气的棱角，只是这一次他不再是一味的忽略所有人的感受，他学会了站在伙伴身边，学会了相信团队，相信人类自己的力量。他明白了自己为何而战，至少现在的他
这一刻是属于飞鸟与梁的最浪漫的永恒。从孩童到成人，从过去到现在，我认为戴拿的结局一直都是奥系列独一份的悲壮与浪漫。飞鸟从来不是无所不能，相反，他的身上有很多与我们普通人一样的特点。他不止一次的害怕，甚至在发觉自己无法变身之后不受控制的手抖。但害怕又怎样？难道因为失去了曾经所依靠的力量就要停滞不前吗？飞鸟用他的选择告诉我们，人类的赞歌是勇气的赞歌，人类的伟大是勇气的伟大。决战之时，戴拿奥特曼的身后守护着的是已经被阳光照耀了数十亿年的蔚蓝之星，而伙伴们眼前闪耀着的是来自彼方的奥特之星。此时，名为梦想的方舟再次起航，引领着人们朝向未知，不断向前。跑起来吧，飞鸟！为了你追寻父亲的脚步，跑起来吧！为了生活而奋斗着的人们，愿你，愿我，披荆斩棘，终成所愿。